早上好，今天9月1日，9月的第一天，天气变凉，夜气变长，轻声问候，今天怎样？是否劳累？是否很忙？深秋之时，添加衣裳，早晚天冷，小心着凉，保重身体，快乐吉祥。送上问候，语轻情长。9月，这是一个思念的季节，想问候一声远方的朋友，送去一份深藏已久的关心。早上笑笑，早餐吃饱，中午歇歇，伸个懒腰，晚上躺躺，甜美睡眠，烦恼丢掉，悲伤抛远，心情舒畅，家庭美满，花美不常在，人成心才连，日子越长，情谊越深，距离虽远，心有彼此，四季轮回，转眼已是深秋。寄这条祝福写给我的朋友，祝你开心快乐，幸福安康，送你美丽秋景，带去无限祝福，借一朵秋云呵护你永远好运，采一缕秋阳保佑你平安健康，借一片秋雨滋润你灿烂笑脸，补一缕秋风带去我所有祝福，秋风送爽，秋雨送福，总比99个福，收到的人家幸福久久，鸿福齐天，福星高照，五福临门，如天之福，福寿绵绵，厚德载福，福慧双修，福禄为爱，福寿双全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福与天齐，福寿七天，福如山岳，百福俱真，齐至万福，福禄双全，双修福慧，福寿年高，福至心灵，幸福安康，福寿康宁，鸿福齐天，祥瑞福透，福寿无疆，福禄天成，幸福久久。听人说，今天收到这个祝福的都是幸运的人，他们会得到无穷无尽的爱，因此我立刻送上最暖心的祝福，祝您秋日安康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